大家好，我是木子风云。这部影片是用 CC 字幕，在开始之前，大家记得先将字幕打开哦。如果没有办法开的话，就表示我没打完。这次要介绍的是今年2021 Global Genjin， 不知道什么是 Genjin 的人可以去看序章的影片，想了解什么是 Global Genjin 的可以先去看2020 Global Genjin 的影片介绍。简单讲，就是一群对游戏开发有兴趣的人，在有限的时间内一起脑力激荡，燃烧热情，发挥各自的创意与技术，开发出游戏的一个活动。今年依旧是受到疫情冲击的一年，台湾算是相当的幸运，受到疫情的影响很小。原本有要举办实体的会场活动，但是年初那个时候台湾疫情有稍微的回升一点，因此我们还是比照全球的现况以线上的方式来举行。这也是我们第一次以线上合作的形式来进行游戏的开发与制作，因此今年的题目也与往年不同，是比较早就公开让大家知道今年的题目的。这一次台湾会场对于线上制作的共同联络方式是有一个 Discord 的伺服器，大家一起在里面，包含全台各地的会场与组别，整个游戏的制作过程、讨论与发表也大多在这个上面。这次的开发对我们来说是颠覆以往的一次，过去都是实体见面的讨论与制作，这一次却变成线上进行，完全没有实体的见面，算是相当新奇的体验。但仔细想想，或许全球很多地方因为疫情的因素，早就变成这样的工作模式了。那这次的体验对我们来说算是一次练习的机会吧。这一次我们的团队开发主要的档案传输跟过往一样，都是使用 Google 云端的方式进行，但主要的语音讨论就会是以 Discord 为平台。在一开始创意发想的时候，我们就一边透过语音讨论，一边在 Google 绘图上面打出各自的想法，最终讨论出我们这一次所要制作的游戏。那这一次的美术有三位，分别是我、Kakaro 跟蔡成廷。蔡成廷绘制我们整个游戏的场景，那 Kakaro 绘制所有的角色，而我同整 Kakaro 所绘制的角色，制作这一次游戏所有的 UI 界面，还有制作角色的攻击特效图等等。如果想要看到更完整的美术设计过程，大家可以点选底下的资讯栏，我有制作一个网站来介绍我们这一次游戏更多美术设定相关的事情哦。好，那我们在下载下来之后呢，就会看到这个 GGG 2021的资料夹。那如果我们要开始游戏的话，就把解压缩变成我们这个档案。那我们点开到 Release 里面，就会看到这个花园满进化论，这个就是我们的游戏了。那我们就把它打开，点一下打开它。那我们游戏一样哦，这次一样是用 Unity 进行制作的。前面有一个小小的片头动画，告诉大家说我们的游戏，说为什么花园满它要去进行冒险，就是为了要拯救整个海洋世界。那在这里呢，它在一开始进入到游戏的时候，要先去找到它的伙伴，从它的伙伴身上去得到强力的身体物件。那一次最多装三个，装到第四个的时候就会失去第一个，再也找不回来。所以在你要装之前，你要先看仔细说这个身体的物件它带有什么样的功能，那你再去决定要不要装。如果确定要放弃的话，就把它装起来；如果要放弃的话，那你可能之后就再也装不回来了。那基本上我们就是用滑鼠去点击我们花园满要走到的位置啦。那我们就来确定。好，那我们就开始点去找我们的伙伴。那我们的花园满呢，平常会像这样子缩在洞里面，当开始走动的时候，它就会伸出脚开始去走。好，那我们要开始找伙伴了，赶快找到几个强力的伙伴。哎，怎么都没有呢？我们来开始找我们的伙伴哦，找伙伴，怎么都没有伙伴？怎么都没有伙伴？咦，我的伙伴在哪里？伙伴呢？啊！好，像这样就是遇到鲨鱼了。那在攻击的时候，我们就选择按12345，但是我们只有一跟二可以选。然后点完之后，你还要打一下这个字，就可以发出攻击。像这样子，但是我这次大概会死，因为我一个伙伴的力量都没有。啊，感觉快死了。哦，这其实是一种英文。在玩自己的时候，你就觉得这应该是一个，这有点应该像是一个英文的打字练习游戏。可恶，快死了！
没有伙伴的力量，真的有差。没有伙啊，死了。好，那我们就再一次。哦，有了伙伴，这次伙伴很近。好，花园满。那接下来这个好，水滴鱼，好就装它。我们来看还有没有什么强力的伙伴。强力伙伴，哦，尾鱼耶。好，那就获得尾鳍了。那我看一下哦，还有没有？但是我现在如果装的话，我觉得失去吞噬蛮了耶。其实我蛮喜欢这一只鱼耶。那我可能没办法再装其他，我可能直接去找鲨鱼了。鲨鱼在哪？鲨鱼在哪？鲨鱼在哪？鲨鱼。好，伙伴的力量。好，那就是你要先点你要的攻击，然后之后再去把英文打出来，就可以对我们的鲨鱼产生强大的伤害了。但是因为都会有冷却时间，所以中间我会穿插着普通的攻击去用。哦，有机会，有机会哦。然后。可恶，在打的时候根本就没有时间讲。好，快点了，快点了，快点了！哦，胜利！好，就是像这样，这就是我们游戏。就是如果你要使用伙伴的力量的话，你就要先按数字键，然后接下来会打一串英文字，有点类似把力量解放的感觉。然后就这样可以去发出伙伴的攻击了。那每个角色他所发出来的攻击能力跟攻击力量都不一样，更详细的设定资料大家可以去看网站。还想再玩的话就是按再玩一次，如果没有要玩的话我们就按关闭游戏结束我们的这个回合。这一次因为是线上举办，所以我们最终的合照呢是我们大家在 Discord 的头像缩图。而对于线上举办最大的遗憾应该就是麦当劳了吧。我们在过往的跟卷活动都会有一次的麦当劳早餐，那这一次我们不是在现场，是在自己家，但是为了致敬这件事情，我也特地去买了麦当早餐来重现过往的时光。希望之后有机会可以恢复实体场地，让我们大家可以继续吃好吃满。对于这一次线上开发我有一些感想。首先在制作上面，线上开发比实体场有更加自由的时间运用，因为在实体场的时候四周的人总是还是有一种监督的力量嘛，而且现场也很难做太多其他的事情。线上开发就不同了，你是在自己的家里，有更加自由的时间，也没有人在你旁边，所以对于自我的监督跟要求就相对比较重要。但也因为在自己家里，在休息的时候可以有比实体场还要舒适的休息。那实体场的时候，我们或多或少会去其他组串串门子，看看其他组别制作的游戏内容，还有认识新朋友。那线上的话呢，就要看那一组是不是有使用同一个平台可以找到他们。像我就有在 Discord 上面去其他组串串门子，简单的聊聊彼此所做的游戏，也算是相当新奇的体验吧。以上就是这一次的2021 Global Game Jam 介绍了，不知道大家还喜欢我们的游戏吗？欢迎大家去将我们游戏下载下来玩看看哦，也欢迎大家在这个影片的底下留言，告诉我们你对我们游戏的看法或想法哦。那我们影片就到这边了，我们下一场 Game Jam 再见，拜拜。